天东莞有一个机械展，我们今天准备去看一看。作为世界的制造基地之一，制造业名城，也是机家们必争之地。所以呢，什么新的东西啊，都会拿到这边来展示。我们今天要去看一看，有一些什么样的新的产品、新的技术。我们现在开始出发。还得找个加油站加点油啊！继续走。只有20公里，我们差不多走了1个多小时。到这个展会真是不容易啊！特别是经常这些参加展会的这些展商啊，在这个上面混一口饭吃，我感觉真是很难。这个地铁通了，如果地铁通了，还不如坐地铁过来。还没完全通啊！没位置哦，真的是的，2、3个展会搞在一起，2个展会。上菜。我们现在经过1-2个小时的长途跋涉啊，其实也就20公里，然后终于到达了这个展会的门口了。在展会上面混个生活真的是不容易。肯定要了。然后现在来到了这个门口啊，刚才应该是有位置的，钱是不要。刚才一念之差错过了这个路口，然后兜了大半个小时。把车停在了比较远的地方，才进到这里面来。车倒是蛮多的，看看人怎么样啊？今天。哎，要往那边哦。这是出口。哎，这不是入口吗？怎么又是出口呢？这啥玩意儿？他是办了证的，是往这里走？好像没有证。有，哎呀！我们现在观众还要往前走，哎，你们能从那走吗？无票的往那边走，这里是有票的。
肯定的。这还是跟我之前一样啊，来扫描一下，扫描登记进场。行业名人老段没有了。昨天还聊到你说一起搞个论坛，啊，可以，想法很多的。是啊，他的想法。上次去西安那个叫什么？他的肖什么？你们哎，肖乃匡。是啊，肖乃匡。是啊。一个你，还有一个叫个谁？他说3个人到时候搞个论坛。对啊，老金，还有一个老金谁？他是比较早搞机床那一块的了。现在是在搞什么？他现在去做那个改行了，相当于也没离开这个行业，但是去搞工厂管理去了，就是经济管理那些东西。以前是卖机器，然后他有一个博客，那个新浪博客上面有5万多粉丝啊。你看上面有没有识别出来？大概有吧，你那个这是网络啊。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没有4个导轨模式了，也不插，和光纤器可以自动检测的出来了，不插控制的，不插自动检测。那它适用一些什么样的场景呢？塑料膜高低不平的多的是了。平面的真正打平面的毕竟少数嘛。打平面的还是比较少一点。曲面的，就曲面的高低不平的塑胶膜比较多。这样的话，也就是说，在原来的基础上，增加了一些功能。2维跳到3维，然后这个系统可以控制5个轴，加上 AB 轴，就可以打圆的东西。还有下一步还可以加自动分电极，都可以加。不错啊，又有进步了。自动分钟、角分钟、圆的中间有圆的，圆两边分钟，都全部自动。分钟。下一步可以加什么呢？加个检测头，模具放上去，两边它自动控一下，坐标会自动转换，就不用扫表。那你这款产品它用到哪些地方呢？主要就是你像那个航空航天上一些特殊的小孔，就是100微米以下的，用这个穿孔机干不了。穿孔机现在一般0.3到或者是0.1到0.1都到3毫米嘛，0.1都困难，干不了。对，所以我们就准备做这个区间的。还意思。南有德米，北有金雕。喇叭的声音是吧？德米，北有金雕。德米，地式、龙门、卧室加工中心、标写机、锻工机、型材机。南有德米，北有金雕。刚才转了一圈，有点累了，有点饿了啊。先在这里吃一个快餐，然后继续逛。美女在耍魔术啊！不拍你就没意思了啦。
刷得很溜啊，这个美女。看一看哈，各位观众，这个展会没有一点这个，怎么会有意思呢 ？OK， 清理铁渣，清理铁渣的工具。没有地图了，怎么跑啊？去哪里问一问？他们那里不是有吗？卢总没来是吧？卢总他来了，刚走了是吧？刚才在这里了，可能走了有半个钟了吧。哦，这样子。没走啊，找他聊一下。走了就算了。我们现在又到了另外一个展位上面，这个是用慢走式割出来的，表面看一下。这个是对应的那个粗糙度啊。从左边开始啊。左边这个是3.0，依次割的，然后呢，往左边数第二个，左边往右边数第二个，这是1.6的，2次割的。左边往右边第3个是0.65的。然后呢，第4个左边往右边第4个是0.45的。现在工具齐全了，老邓。当然齐全了啊！我那天看你那个抖音上面，坐一下。你在哪里啊？这里啊。你就在这里啊？这里也没水喝吧？你看啊，哎呀，这个相对来说要比那个浅很多。哎呦妈！好了，对得了。这个也是一中早，这个水温比较浅。这个是比较新款的是吧？对，最新的。上次在那个广东工业大学看了一台这样的，有没有小姐姐看呢？让大家看看小姐姐啊。吃瓜的群众都跑过来了，吃瓜的群众很多啊，都。他们呢？看傻了，叫过来，叫过来。看看这个小姐姐可以。我们来把这一次后街机械展做一个简单的总结。从这个参展的情况来看呢，今年这次展会的规模相对来说是比较小的，配件展上呢也是没有。
线切割这一块呢，泰州200多家生产厂只有1、2家参展，行业内手握新研发慢走式的公司呢也没有来。在知识产权还没有真正能发挥保护作用的当下呢，产品推上市场前必须经过漫长而痛苦的加密过程，这是国家给真正的创新角带来的悲哀。我们比国际同行需要付出更多的知识产权成本和丧失更多的市场机会。那么从机床特点方面来看呢，有2家采用了大理石做船身，一家是赛维斯，一家是金城。那么所有厂家呢都采用了自动警示装置，采用了环保外壳。三光、三旗、金城等呢有自己的控制系统。那么华方啊、大体啊在切割高料这一块呢是比较有特点的。那么现场实割大铁机呢，这个速度呢有达到2万多方啊。保时割呢采用了黑色的外壳。那这些线割佬不爱拆机床的呢，可以少拆一点机床。参展的中走式这个价格方面呢，这个炳锋啊、大体啊是比较有优势的。那价格较高的机床呢，应该要数这个三光啊、三旗啊。所有参展这个中走式的都割得比较光啊，可以秒杀快走式。那么展会人气方面呢，我大致的看了一下啊，锐军啊和亚马逊呢是比较旺的。吃瓜围观的群众呢比较多，据说啊签单也是比较喜人。那智能方面呢，有特点的是三光机啊，这个短水板呢可以升降，三旗做工呢可以触摸屏操控。那么华方电柜呢采用这个自循环的无风扇散热系统。行情方面呢不是很乐观，850的这个立式加工中心呢都卖到了13万。线性马达的慢走式呢只卖45万。那么昨天呢比较匆忙啊，有些机床呢可能没有看到，在这里呢就不一一再点评了。谢谢大家的观看。Audio Jungle.